咁然後最後咧就多謝老婆啦，梗係係啊，對你就幾句嘢講啊。獅子相遇，前面有没有惊喜？一早知几多风吹雨飞，活着也很快乐，自寻到你。天有我的爱人，给他永远笑声，并常对。结伴创将来，多么的美！你的路，我的途，再也不分己与悲。有浪有风来，不舍不弃。我的明天创自你，你是我将来，不舍不弃。每一明天爱着你。我爱你啊，张耀文。走过了人来人往，不喜欢也得欣赏。我是沉默的存在，不当你的世界。张晓文，你仲记唔记得2016年1月8号系咩日子呢？呢个系我同你相遇嘅第一日啦。一次又一次鼓起勇气，无数次巧合，造就到我哋今时今日嘅我哋。我哋由相遇、相识、相知、相识，变成相恋。我觉得我已经用尽我一生所有嘅运气。多谢你觉得我系一个识得打扮嘅。变成了勇敢，我和你是两类完全不同的人，我是比较感性冲动，而你呢就是理性冷静的，感觉上完全不合。所以呢，在之前种种的原因之下呢，一开始呢我都拒绝了你几次，也很多谢你锲而不舍地继续坚持啦。原来你当初追我的计划大部分在我身上面呢其实都不 work 的。一直到故事给说完，以后不要再虾我了。我没有虾过你了，小小个成日被你虾，没以后我是大个之后再先被你虾。对我很好，我爱你的。此刻难得的坦白，只是无声的交谈，都感觉幸福感。你真的好像谢安琪。你个傻婆，系啦，你问我，你个傻婆，冷战明明就是最易令人分手的方式，偏偏你每次都是选择咗用冷战。而家谂翻转头，其实都挺搞笑。无论件事是我啱定是错都好，每次都是我主动认错先。张耀文。我是非常想識你的。我家個女啊，你而家個女日幾日溝咪俾你啦，要好好照顧佢啦，喺2018年11月20日，我做咗人生其中一個重要嘅決定。張曉文，你仲記唔記得？我專登揀咗我哋喺埋一齊嘅地方向你求婚。當我問你你愿唔願意嫁俾我嘅時候，我真係好緊張。當你靜咗幾十秒嘅時候，我仲緊張。係啊，終於你答應咗我，我哋終於由相愛變成咗相許。
因为我过去都是一个收收埋埋的人，很少会讲自己的内心世界，但你就很快可以进入我的世界里面，甚至乎有些觉得你比我更加了解自己。未来多漫长，再漫长，还有期待陪伴你，一直到这故事说完。虽然你是一个很不浪漫的人，曾经我还帮你改了个花名叫做浪漫终结者，但是跟你一起呢，我觉得很有安全感，因为我知道即使将来发生什么事，你都会跟我一起面对。我是一个很闷的人，又不懂得浪漫，又不懂得搞气氛，又不叻，份人有过分认真和执着。多谢你愿意选择这样的一个我做你老公，在未来的日子我会一直陪着你，一直在你身边，我们要去更加多不同的地方，去体验更加多不同的事物，然后一起白头到老，双手下去，我爱你啊老婆。令我体验到这种是平淡但是很温暖的幸福。我知道我有很多的缺点，多谢你过去不断的提点，令我变成一个更加好的人。我哋嚟紧要一起继续经历成长，多多指教，老公我爱你。艺无忌，并没被放，这是全因你。只有我的爱人，有日明天一世把他宠爱。只有我的爱人，有他不再觉得生命无奈。张晓文，张家伟，我愿对你承诺，从今日开始，无论顺境或逆境，富有或贫穷，健康或疾病，我将一生一世永远爱你，保护你，珍惜你，直到永永远远。你是我将来不舍不弃，每一明天爱着你。我请在场各人见证，我张家伟，我张晓文，愿意你张晓文，愿意你张家伟为我合法妻子，合法丈夫。